它是虫洞最有智慧的大熊猫。带娃时总带着3分不羁、3分慵懒、4分漫不经心的表情，最后还凭借着这出尘的气质坐上了虫洞贵妃的宝座。当然，作为新时代的独立女熊猫，兰香绝对不会让自己的青春浪费在带娃身上。和她那个把自己的老女儿一直喂奶喂到了3岁半的同胞姐姐没亲比，简直就是2个极端。兰香有着鲜明的个性和独立的思想，在自己成年后也不排斥饲养员接近她。奶爸这么用力扯着摇椅上的兰香都毫无反应，直到看到后面我才明白了兰香的用意，原来她还要靠着奶爸给她踩摇椅，奶爸不能近身的话怎么摇摇乐。等到兰香生完孩子后，兰香的骚操作更让人对她佩服不已。兰香带娃时给奶爸上演了一个什么叫又懒又馋又滑。兰香在帮幼崽舔舐排便时，甚至还得饲养员帮兰香将幼崽腿岔开。兰香表示我都舔了还要什么自行车。在给幼崽喂奶时，兰香直接选择躺平，让3个饲养员来伺候她，2个负责帮自己拖着娃，再来1个负责给自己嘴里递吃的。这月子做得明明白白的。后来出了月子的兰香更不可能老老实实带娃了，把孩子放在地上一点也不想抱，扭头看看外面的世界，再转头看看地上的孩子。兰香起身决定撇下孩子出去逛逛，听着外面乌鸦的催叫声，兰香最后又回头看了一眼地上的幼崽，然后头也不回地朝外面走了。儿孙自有儿孙福，没有儿孙我享福。机智的兰香知道奶爸会帮自己带娃，所以她每次都是象征性的挣扎一下，然后就潇洒的把娃扔给奶爸，自己出去串门了。最后玩到大半夜才回家，奶爸欲哭无泪，只能安慰自己，爱玩是我们兰贵妃的天性，只要她晚上回家就行。看着被奶爸哄睡的幼崽，兰香还跟奶爸贴一下，表示带娃辛苦。看来我们兰贵妃还是一只懂人情世故的大熊猫。